送吉母渐落地还乡。作者王维。现代无温者，迎灵尽来归。遂令东山客，不得故采薇。既至金门苑，俗闻五道飞。江淮渡寒食，经络逢春衣。地久中安得，动心有五味。行动富贵招，未记佛经辉。万事待行客，孤行动落灰。我无色不用，不为地阴虚。